夏天拿来下粥。梅豆腐姐妹们一定要放冰箱，吃完之后赶紧放冰箱保鲜室。洋芋。滚呢！哇，好香！明天晚上
炒的时候只需要放点生抽，不需要放盐巴，放点生抽鸡精。喜欢吃辣的加点青红辣椒一搭配。巨下饭，拿肉都不换。